好，那因为现在网络的关系嘛，所以我就先利用这个时间跟大家介绍一下。请问一下大家，打字的速度快还慢？打字的速度啊，快还是慢？没有比较过，不知道。好，你用什么输入法？就是中文的注音而已嘛，对不对？那行动装置上输入快还是慢？应该大部分都是慢的，对不对？就算你很厉害，像我用无虾米、无虾米的，我在电脑上也可以打很快啊。可是手机就算你用写的，也很难写很快嘛。所以今天来到这里，跟同学一起分享免费软体，你觉得用讲的比较快一点，还是用打字的比较快一点？这样会很过分吗？他号称1分钟400个字呢，不是用打的啊，是用讲的啊。因为你现在，请问你，你的行动装置可不可以离开你身边久一点？不行嘛，人家会以为你失踪啊。哈 现在不是你都不能离开他吗？对不对？所以你可能会有需要，就是说，比如说你用 LINE 也好，用 FB 也好，或者甚至你要记事啊。那么很多时候你用手写的当然是可以，但是总是没有像这样用讲的快。哦，你今天你要打这么多出来，要花一点时间，对不对？手也会酸。那么这里面有没有可能会错？有可能。但是它的好处是，有没有发现它标点符号把我们加进去了？那你顶多是只要修改错字就好。改几个错字总比全部重来还好一点吧，好，所以这个是有一个语音输入法叫做讯飞语音输入，哎，讯飞哈，那这个部分其实 OneNote 上有，OneNote 上有哈，那另外呢在哪里也有，如果你用的是一般的桌上型的电脑，其实事实上也有语音输入，也有语音输入，那这个部分呢我看一下，哎，好像这里还卡住的样子。好，那我就只好进到我们自己部落格里面来。你可以到我的部落格来看一下，在这边哈，在这里。那这里你可以直接打这个，我刚刚用的叫做讯飞语音输入，这个是一个输入法。那么 iOS 上或 Android 上都有，所以我有写几篇哈，有写几篇是跟这个有关系的。跟这个有关系的，有没有？这里有。那哪一个好用？这很难讲哦。但是确实，讯飞的一个输入方式相对比较方便，因为像 Google 也有，但是 Google 比较属于单句式的，它没有办法帮我们加这些逗点、标点符号。那跟这个有关系的呢，是上面这边还有一个语音输入的，是在这里。我先直接进到里面去哈，Speech Note。Note，它是点 CC 的哈。那我现在看一下，哇，这边不通。那我只好在这里啦。哦，我现在不得已，我只好在这边了哈。那你看一下，我们在这里，我把它放大，这样应该看得比较清楚吧。好，那么你进去这个网站，它是点 CO 哈，它的网站名称点 CO。那么我们 Google 文件也有这个功能，就是语音输入的功能哈。好，你看它现在也有那个 APP 的哦。哇，我不要用 APP 的哦。糟糕，因为现在从手机上去，它一定会跑到。哦，有进来了，进来了。这个，这里，那你第一个动作，哇，手机上它一定要有装 APP，好吧？那这里就先不让各位看了，反正原则上哦，就是现在语音输入已经比较成熟，辨识的部分大部分口语化的都还准确度都还蛮高的。那我回头稍微介绍一下我们那个讯飞语音的话呢，它还有一个比较大的好处就是。它有词库的概念，所以如果说，比如说各位
像我从这边哈，它在这边，这里有一个叫设定，这里啊有一个设定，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个叫词库？你点进去，你可以把你比较，因为有些时候你可能需要一些专业的，好，比如说哎，你对诗词有兴趣的，你看它的推荐或者看全部，我这边就古今人名啊，所以你念李白，它会出来。白居易他也会出来，这样了解吗？就是相对的，然后那些诗词类的，那你再往下走，像我有也有把一些医学名词的部分把它加进来，像可能各位对动漫有兴趣的，哎，你把它加进来，那这样它在辨识的时候准确度就会比较高，因为那些是属于专有名词，哦，专有名词哦。那所以这是一个方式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它除了词库以外，你可以看到下面这里这个地方就是。手写的，因为这个其实是大陆的开发的，它唯一少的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注音输入法。所以如果万一你那个字不会写，那你就比较麻烦，对不对？不然的话，如果你有些时候你可能要修改错字，要修改错字，你可以在下面直接用手写的就好了，好用手写的就这样就比较快，这样了解吗？可以啦齁。哎，这个是给你看一下。那另外提醒大家一下，因为它是一个输入法，所以有些人说，哎，比如说你可能要，你有需要怎么样？我切换到你原本的手机内建的，或你比如说 Google 的输入法，你觉得那个地方某些功能比较好用，要怎么切换？就是从下面这里，因为这个我常常会遇到人家在问的问题。好，在这边，那你按下去之后呢，像我这边按一下，有没有就可以切换到其他输入法了？那么每一台手机那个键盘的那个图示位置不大一样，有的是在最上面那一列，像我的这个 HTC 是在最下面，所以你只要找到那个图示就可以切换过去，好，就可以切换过去。这个是您在选择那个输入法的时候可以稍微留意一下的。那么它里面还是一样有很多的什么这些表情符号啦，好，你要做中英文的输入，还有特殊符号的输入，这边都有。所以这个是我觉得它在使用上还算蛮方便的，给大家稍微参考一下齁。